到摩洛哥哦，我们来跟大家分享那个阿甘果的羊哦。大家可能女生可能会比较知道，就近几年可能比较有名，就阿甘果护头发啊、保护皮肤啊，都还蛮有名的。那大家知道伊斯兰教都是吃很多羊肉跟鸡肉是他们最主要的主食。那我们跟大家分享的是什么特别的？因为我觉得看到这些特别的梗，我才想要去拿相机记录。摩洛哥的羊非常的特别，全世界的羊应该没有人可以跟它一样。他会去吃阿甘果，那他为了吃阿甘果，他必须练就一身本事，比如什么？比如他会爬树。好，那我们把镜头拉近一点好了，他会爬树，所以在远远的地方，你会看到一棵树，你就觉得哇，上面停了很多的白色的小鸟上面，结果我近看，原来是一群羊在树上面啊。我们把镜头拉近一点啊，它真的是自己爬上去的，它是吃阿甘果。好，那阿甘果因为全世界只有摩洛哥有生产阿甘果这个地方哦。那我们把镜头看到，它就一棵树里面就挂满了羊哦，好，它就很特别，就像你现在所看到，所以非常有趣哦。所以刚才我用手机拍照，用录影的方式录影，我想呈现这样不一样的画面哦。好，这个就是非常特别的阿甘果。好，所以我们最后面我们要用一个题材来。跟大家分享说，我们前面跟大家讲的，录影啊、构图方式怎么呈现啊？那走进南美洲的巴西里约哦，在里约就像你现在所看到，我在里约呢待了2个礼拜的时间哦。那其实是因为我跟里约合作，所以你去的时候，我们先去玩哦，就是参加音乐季哦 ，Rock in Rio 这样的，就里约。好，在里约的时候呢，非常的漂亮，就像你现在所看到。于是呢，我拍了非常多的照片，非常多的影片哦。好，所以呢，我就思考说，那我要怎么把这些影片、这些照片，怎么把它把它转成那个影片这件事情，我就思考一下。首先呢，我要浏览档案，然后构想这些东西哦，用这样的东西，因为你拍了很多，我可能照片可能就拍了上千张，可能1、2千张。那录影的画面，录影档大概有100多个录影档哦。我想说，那我要怎么去整理呢？所以第一个呢，我先打开我的资料夹，尤其是录影的方式哦，我打开我里面的这个用 Sony 的那个 Handycam 的录影机哦拍摄，就像你现在所看到这些录影档，我去参加音乐季啊，去哪些地方啊？那我们可以随便。所以素材呢，你有多元的素材呢？你看这个是我在巴西的时候，后面那个十字架呢，就是它的所谓的救世基督像，就是世界奇观的那个在上面。所以呢，这整个都是整个里约的城市哦，里约真的非常漂亮。以我去过的城市，我愿意给它排到我去过的城市里面前5名哦，因为它真的非常的特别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基督像，所以我拍照的时候呢，我用广角镜先记录整个画面，然后呢，再用长焦镜头去拉近我想要特写的画面，比如就是基督像这件事情哦。然后呢，我还会找一些其他的辅助题材，我可能会拍长一点，比如什么直升机在里面，我可以把直升机给带下来。所以一段影片，甚至我可以剪辑好多个，我不会，这个是我的毛片就所谓的原始档案我可以把它记录下来，然后再是用多方的方式做剪辑，然后还蛮有趣的，你会看到像这样的画面，然后它就要停下来，所以有时候就是。通常我拍一个影片不会大概会超过10秒钟比较方便你做剪辑的动作，这些素材的剪辑，所以你可以用很多的方式来做记录，比如停了这个。好，所以呢，我在巴西里约的时候，我就拍了上百个影音档，还有一些音乐季的。所以呢，我就思考一下，我先浏览档案呢，但是我去构想说，我想要怎么呈现？我比如想说我搭飞机，还有把它精彩的片头剪在前面。然后呢，怎么去重现它的主题的重点哦？比如我要参加音乐季，非常嗨呀，或是里约就是基督像啊，很多观光客去呀，或是一些巴西的元素在里面哦。那我素材整理的时候呢，我就开始资料夹分类啊。那当然你还要考量说它的有没有版权的音乐，你不能随便放。如果你个人就没有差，可是如果你要放到网络上去跟所有人分享，你可能就要考虑到版权的事情哦。那它配乐是很重要。在思考好的时候呢，我就开始归类，比如什么交通的一类，然后呢基督像的一类，再是音乐季的一类，然后结尾是怎样，我开始用资料夹来分类，然后再来做剪辑的动作。
那剪辑的动作呢，我就开始说，片段的挑选啊，我想呈现的效果啊，然后主题要加强这件事情哦。那剪辑是真的需要时间跟影音的艺术哦，然后就是你心中一定要有想法哦，你有了想法才知道说我要怎么剪，不是今天是拍了一堆我就把它整个串起来哦，就会比较乱哦。好，所以巴西呢，我们要跟大家呈现的这一段影片哦，我刚才把它放在前面。好，所以呢，接下来我们要跟大家呈现巴西这段影片哦。我把它拖到另外一个地方，它在这里 ，OK。所以我是用 Sony 的这个 Handy Cam 的录影的影片，所以我去参加了音乐季哦，所以大家很嗨。我想先，我片头呢故意先用把精华片段放在前面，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看影片前面是很平淡无奇，很多人没有耐心，他会先把影片就关掉。所以这个影片呢，我故意把音乐镜很嗨的画面先放在前面，看完以后呢，我才把它带到我整个旅程里面。比如我搭36个小时啊，飞到东京，到休斯顿转机，直接再到了巴西里约哦。然后呢，那当然大家到了巴西里约一定会想到说，我要看到基督像什么之类的。所以我可以用这样的方式，用时间的方式，用时间是最简单的。如果用旅游这件事情为主体的话，好，所以你可以用每天不一样发生不一样的事件来做剪辑哦。或是如果你真的想凸显一个主题，比如我刚刚想要呈现的那个乌干达一个夜市的风景哦，所以我前面先介绍一个乌干达的首都，然后在后面的夜市的景色哦。所以影片我接了很多段，其实我觉得这是最简单的，我也没有花很多时间，我这个剪辑大概花个1-2个小时就剪好了，我就资料夹先分类好，分类好以后呢，因为我也不需要太多什么过场动画或是很绚丽的那些，那个很绚丽真的要花很多时间啊。那我只是想说，我把我的旅程，巴西的旅程分享给朋友这样的方式哦。它是巴西的面包商嘛，就是大家会想去看到巴西的是怎样的画面，比如我是搭着大海的缆车哦，我进入到缆车里面的人跟进入外面的风景，然后呢到了铁面包商，那这个面包商呢，我就透过这样的方式去捕捉，比如刚才你看到的直升机，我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做剪辑哦。那人还蛮喜新厌旧，所以你的画面可能没有办法停太久，你可能就很快的跳下一个。如果只是一般的影片的播放。那当然，你可以加上音乐啊，去加上音乐的感觉会更好啦。那当然，我觉得，因为这个我要放在网络上，所以呢，音乐上面我是就用很多影音的罐头音乐来当背景哦，就是比较轻松一点哦。然后这是巴西的市集哦，就是你可以感受到南美洲一个他们的特殊、很鲜艳、colorful 的一个风情哦。这是巴西的海滩哦，海滩非常有名哦。海滩呢，你就在城市里面就看到一堆人在路上走来走去啊，像这样。然后最后我就转到我要的呈现的重点，因为巴西我是参加音乐季哦，我希望音乐季很嗨。那有很多非常大咖了，比如大贾斯汀啊什么之类，很多有名的明星在那边做表演。这我是用 Handy Cam 嘛，就是那个家庭式的手持录影机哦，所以你看它反手正其实是真的还蛮好的。它这个音乐机其实还蛮特别，就像
大型的嘉年华会它分了很多区比如主舞台旁边有很多什么街舞区啊、跳舞的相关的，或是卖啤酒的都有像 Rock Street 啊。所以呢，我最后结尾，因为我想跟前面的呼应嘛，所以一开始我是播影片，然后后面呢，放呈现整个音乐界的结尾然后巴西的很热情这些事情然后用那个他很嗨，然后用那个私教的方式来呈现我想要的主题这件事情好，所以呢，我们今天最后呢，所以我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其实就是我拍好的素材把它们整理，那当然还有实际的应用，大家可能下午会更清楚下午的讲师会跟大家更清楚的分享所以我们今天虽然我们讲了很多其他的这些巴西的一个范例我们今天你也可以在最后你剪辑好的影片，你可以透过 Facebook 或 YouTube 上面分享，甚至到 Flickr 也可以你可以把你的语音相关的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当然还有你的要交给学校的素材那我们最后呢，其实它有点不相关，可是呢，我觉得它非常适合这个学生呢，他们是5个大学学生他们得了2011年的设计的金奖非常的厉害。他们很有趣他们5个，因为我们那时候同时讲座，我觉得他们拍的影片实在太喜欢了。这5个学生呢，从来没有出过国，可是呢，他拍了一个影片他用非常阳春的器材去捕捉这件事情，他叫微笑 ING， 他捕捉什么呢？他拍了台湾的影片，他什么记录外国人来台湾，可能是来游玩来工作来学习都有可能那他用微笑这件事情，把外国人跟我们生长的土地台湾做连结所以我觉得这个影片他们做的非常好，非常适合来跟大家分享，它是一个最好的教材。
是我们今天分享的一个还蛮有趣，就微笑从开始哦，就跟人的互动这件事情，不管是亲朋好友或是不认识的陌生人哦，那他们影片拍得很好。那有些人当然觉得啊，我那器材真的要很好才可以拍到好作品，并没有哦。那他们用的真的非常阳春的器材哦，所以我觉得好的作品、感动的作品，并不是你的那个器材，而是你的题材哦。所以我觉得你要拍出吸引别人的，或是你在教学上面大家会喜欢的，当然就是要吸引人，就是你的用心的程度这件事情哦。那我当然觉得很高兴今天有1个半小时来跟大家分享，我是用旅行的方式去探索世界，然后去记录捕捉。那当然很高兴大家也可以运用在你自己在生活周遭，或是你在平常的教材上面的运用方式哦。那最后呢，我觉得你可以用你的动态影片去诉说自己或是在工作上面的一个美好生活。那很高兴今天有机会来跟大家分享，谢谢各位，谢谢。